大家好，我是纽北社会人。正如大家开头看到，我隶属车队的宝马125在纽博人24小时耐力赛中被 M4 G3 撞得直接从狐狸洞飞到了阿德道 Force 湾，而我也在1天前的3小时耐力赛中折戟沉沙，在维尔塞粉湾失控上墙。所以第一场比赛给大家带来的不是什么好消息。我在第一场纽柏林3小时耐力赛就以退赛告终。这次的撞车虽然外部因素很多，但是最核心的失控退赛原因还是在于我自己。我一点借口都不想找。我认为好的车手应该有能力适应任何情况。纽北之路从来都不是坦途，不过从错误中能学到的知识比我想象中更多。接下来我会给大家分析一下我这次的比赛情况。所以各位如果想学习纽博林的驾驶，想成为优秀的车手，纽北之路系列视频千万不要错过。这次我的第一场比赛正好在纽博人24小时之前，所以车队忙得冒烟，直接把我的车载视频和数据都丢失了，很可惜，但是也没有办法。所以这次涉及到的赛车画面，我会用模拟器画面进行复演。其实纽北3小时耐力赛的规则非常逆天，我觉得有必要给大家先介绍一下。首先 RCN 可以1个车手参加，也可以2个车手参加，一共15圈。第一个车手跑1到8圈，第一圈的圈速要跟第7圈尽量相同，获取积分，也就是第一圈是对照圈，但是圈速要在8分半和14分钟之间，超过这个范围直接取消成绩。中间的第2圈到第6圈是冲刺圈，根据圈速获得积分。第2位车手在第9圈出发，10到14圈是冲刺圈，然后第15圈进站。大家是不是被绕晕了？其实我当时也被绕晕了，而且最一开始车队经理提供的错误信息是第一圈的对照圈是第9圈，而后来我跟工程师交流才被纠正过来是第7圈。而且我跑了后来几场比赛以后才知道，圈速可能是不一样的，也就是对照圈可能是不一样的圈。在这个规则下，1个人开要比2个人开交棒更困难。1个人从进站前到进站后的模式转换思路要很清晰。也怪我当时没有做好功课，也是我和我的车队没有提前磨合，所以脑袋其实还是处于混乱状态。所以 RCN 更像是一个处在比赛环境的纽博格林的竞技和时间的一致性练习。然后其实主要的目的是拿 permit 让车手熟悉赛道。因为受到纽博人24比赛的影响，这次 RCN 不能使用 GP 赛道，所以只能在纽北的大直道发车。当时天气状况比想象中要糟糕，在出发点等了大概半个小时，然后终于在 T13开启了第一圈的对照圈。我记得当时轮胎很凉，地很滑，然后我就 spin 转圈了，在 T13，我的赛车直接上了 T13高耸的路肩，当时方向盘就不正了，底盘调教数据直接一波打乱。当时想着完了，这还能完赛吗？本来今天天气就够恶劣了，我自己一开始还犯了一个大错，直接导致车辆受损，所以重新回到赛道了以后，我几乎把所有的车都让过去了，自己慢慢找回人和车的状态。第一圈的第1个弯，我就陷入了纽北这个绿色地狱里。然而我第一场比赛就选在纽北。不过好在我还是能从草地里挣脱，后来大概用了2-3圈的时间建立了信心。期间无线电队友和工程师都在报点，比如说哪个弯是干的，哪个弯是半干的，哪个弯是下暴雨的，我也在参与报点。不过我说话很少，是因为这种恶劣条件下，开着没有牵引力控制的手动挡赛车，让我无暇顾及太多。本来工程师让我在熟悉的弯道报点，他计时。到最后我已经只能在奥迪牌经过以后喊一声 Audi Shield， 所以我才慢慢体会到，作为一个赛车手，真实场景下要考虑的东西远远比模拟器多得多。然后第8圈就要进站，可是在第7圈的时候，我在维尔塞粉第2个弯出弯就突然 spin 飞出去，然后侧面拍在了墙上。当时撞的时候感觉很轻，没有什么大的感觉。下来以后还是多亏了学妹发现我脸上被擦伤了，镜片都被挤裂了。不过不得不说，现在赛车的安全装备还是非常管用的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我还是基本安然无恙。不过我还是去了医疗中心检查了一下，没有什么大碍。因为参加这次比赛前临时有事赶往葡萄牙波尔蒂芒随队 Graph Racing 去协助我的朋友的比赛，
我就没有预留自己太多时间准备和训练。当时也不是很在意，觉得就算是325手动挡，那车也没有开过，我也可以很快上手。没想到还是太高估自己了，有些盲目自信了，所以没有做太多的准备，也没有跟车队沟通和车辆调教的事宜。其实无论是参加任何比赛，这样都是不应该的。我的确需要好好反省。虽然在 Graph Racing 拿到了很多内部数据，都让我从驾驶理论上有了一个质的提升，但是眼高手低 ，Graph 那些顶级车手的驾驶数据如果没有正确的训练和数据分析，肯定是不能马上转化成我的肌肉记忆，所以我处在一个洗脑技术交替的阵痛期。纽北外号绿色地狱，雨天的北环像修罗地狱。纽博格林赛道是很特殊的，因为纽北的特殊性几乎没有缓冲区，路面变化多端起伏，深浅不一的积水，甚至有些地方流成小河。最特别的是，有些时候每个赛段的天气都不一样，这让雨天驾驶极其困难。其实我心里对于纽北的天气是没有底的，甚至有一些恐惧，但仍然希望到纽博格林的雨天去历练一次。如果以后进入纽博格林 NLS 和24小时更激烈的联赛，我也不可能说雨天就不上了，而且 NLS 就是正经的练习排位正赛的对抗了。所以我给自己定了一个目标，雨天驾驶的问题一定要针对性的解决。雨天怎么开？我在撞完当天就问了教练和一些职业车手，不过知道归知道，总是得练习的。所以后来我积极参加了卡丁车训练，想想非常变态。我训练卡丁车的时候，我会非常期待下雨出车，而且一定要是成年老光头胎。湿地的纽北有毒，那我就要练到百毒不侵，把雨天变成我的武器，以毒攻毒。因为我知道好的车手在雨天就没有慢了。造成这次比赛的结果的外界因素也不少。首先，车辆的调教的影响也很大。因为这次宝马325-190赛车是从别的车队借来的，车队专门还跟我说，它的差速器调得很激进，你一定可以开得很快，有个好成绩。当时我还挺高兴的，说有台好车。但是我跟顶尖职业车手交流完以后，他们指出激进的干地底盘调教，就算配上雨胎也无济于事，车在雨天仍然非常难开。特别是这种没有牵引力控制的手动后驱车，简直就是灾难。反而是那些原厂组没有激进调教的，反而在雨天更从容。这台车在 R4 组里面是唯一的宽体，如果是在干地，我能感觉到这台车会在同组别应该是无敌的。结果阴差阳错碰上了雨天，我没有及时和车队沟通，做适合的调教，优势就转化成了劣势。加上我以上提到的驾驶技术形态的问题、车队磨合的问题等等加起来，为了这次碰撞埋下了伏笔。当然我不可能怪车，造成了这种局面的是因为我的失误引起的，所以这些外界的因素的影响，如果我处理得当，这些就不是什么问题，还是吃了没经验的亏。所以我就想到了上次何老师给我说的至理名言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心态比较重要，遇到什么事情都是有可能的。对，确实什么事都有可能发生。我在周末得到了消息，后5场比赛我要使用的宝马155赛车，在随后的24小时比赛中被领跑的99号宝马 M4G3 撞得稀烂。很抱歉以这种方式见了我今年要跑的赛车。说不想肯定是骗人的。最想放弃的一瞬间是车开不了了，下车爬出护栏的瞬间，那种沮丧、对自己表现失望的感觉涌上心头。想到有家人朋友的安慰和鼓励，也想到屏幕前的各位，我还是很快调整了过来。我对自己说，菜就多练，不破不立。赛车这条路无数人想往上爬，都是失败收场，我不可能心存侥幸。就算我中途失败了，我也想给大家树立一个积极向上的榜样，给大家带来鼓励的力量。不一定只是汽车赛车领域，你们在生活中一定有自己的赛道，遇到了很多的困难，就像我在赛道里失误撞车一样，没有关系，跌倒了重新爬起来，找到问题解决掉，打不倒你的只会是你比原来更强大。是的，这次的比赛好的一面是遇到了未来的一个大赞助商，如果明年能成功进入 NLS 和24小时耐力赛，该赞助商是我的大力支持。
当然，我想对观众朋友说的是，你们的支持、点赞、关注和投币，和我的粉丝数代表了我的商业影响力，直接影响到赞助商们对我的支持力度，以及我能不能找到更多的赞助商合作，开更高组别的车，就看你们了。你们也是我的赞助商，也是你们给予了我继续比赛的底气，所以谢谢你们了。对我来说，这次首秀不得不说是非常失败，也可以算是非常糟糕了。但是在经历了复盘和学习之后，我感觉脱胎换骨，恶劣的北环总是要面对一次。我迫不及待想要面对第二次、第三次。好在这些宝贵的经历我都能通过牛尾之路分享给你们。更重要的是，我想你们也一定和我一样，遇到困难不害怕，勇往直前。我们终究会达到我们的渴望梦想之地。我们下场比赛见。